金毛换毛颜色会变深吗？金毛换掉胎毛后，毛发的颜色会变深。一般来说，金毛在幼犬时期，耳朵毛的颜色会相对身体较深，而换掉胎毛之后，整体的皮毛颜色就会类似于幼犬耳朵毛的深度。在换毛期间，主人需要注意金毛的毛发保养，多喂食高蛋白和卵磷脂食物，并定期洗澡和梳理毛发，有利于毛发不褪色。